撩到女生叫老公的情话。我的眼睛好像出了问题，看见你就走不动路了。今天一天感觉头晕晕的，可能太想你上头了。最近我一定是盐吃多了，不然我怎么会闲着想你呢？为什么我遇到你之后，我就变成了一个赌徒呢？我在赌每天你会不会找我。你学会了吗？女生100%会回复你的聊天开场，你可以说，如果我们见面的话，你一定要跟我合照哦。女生问为什么呢？你可以这样说，我要向朋友证明天使是存在的。你还可以说我是来面试的，女生肯定会问你面试什么呀？霸气的告诉她你的男朋友啊。关注暖暖带你撩妹啊。跟女生聊天2句死怎么治呢？不要夺命似的追问女生，你多大呀？在干嘛呢？这样女生表面不会说些什么，但其实她的内心已经……你应该把疑问句换成陈述句，把你多大了换成看样子你应该有18岁了吧，把你在干嘛换成你现在应该无聊着吧。这样呢就直接抛出一个答案，引导他说出你想知道的答案。接下来该怎么聊呢？你一句我一句，有来有往，不要一次性发很多条，一条一大堆，这样女生是没有心情看的。男生看结果，女生看情绪，你要懂得女生的这些思维，才能把她聊得死死的。当你喜欢一个女生的时候，你可以这样跟她表白，最近我特别想干一件事情，那就是谈恋爱。刚好最近认识了一个新朋友，和他待在一起真的很开心，未来不知道会怎么样，但是我很享受现在和他待在一起的感觉。不管女生回复你什么，你只管接着说，我有一个很好奇的问题想问你。等女生回复你之后，你再说，你是不是和我也有相同的感觉呀？你学会了吗？关注暖暖，每天带你撩妹啊。如果你和喜欢的女生发展成了好哥们的关系，完全是因为你们的相处模式发生了变化。比如约女生吃饭呢，你要这样说，晚上想吃寿司还是小龙虾呢？女生说吃小龙虾吧，你可以说好的，那等会儿我们就去吃烤肉。女生好奇的说，什么鬼？你逗我呢？你可以这样说，我不仅会逗，还能挑逗哦，你想试试吗？女生说不想，免了吧。你就可以调侃的说她，哼，女人啊，就是喜欢说反话。你学会了吗？跟女生聊天3个不能犯的错误。第一，不要频繁的给女生发信息，因为这样会显得你的时间很廉价，你的神秘感就会逐渐的消失啦。第二，不要过分的贬低自己。很多男生对于自己喜欢的女生，他会这样说，能跟你这样的女神交朋友很荣幸啊之类的话。这种低价值的话只有屌丝会说。第三，就是要注意你们聊天时的平衡感，女生隔5分钟回复你的信息，你也要隔5分钟回复她的信息。如果你秒回的话，会让女生觉得你真的很闲呀。你了解了吗？关注暖暖带你撩妹啊。